位观众您好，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敬请按赞、订阅、留言、分享，并请开启右上角的小铃铛，这样如果有新的节目发布，您便能第一时间收到通知。接下来就请您一起来关注今天的焦点新闻。24号，中国发展高层论坛在北京召开，由总理李强亲自出席，并且发表主旨演说。但是官媒几乎淡化处理，在央视出现的篇幅还不及发改委主任。而形成强烈对比的是，国家卫健委很罕见地公布了彭丽媛在湖南长沙调研结核病防治工作的图文跟影音报道，引发外界的揣测。综合媒体报道，中国发展高层论坛24号在北京开幕，包括了苹果 CEO 库克等多家世界500强企业的高阶主管，全部都受邀参加。李强在开幕演讲时，积极向外资释出了开放友善的讯号，并以一个更加开放的中国必将为世界带来更多合作共赢的机遇，来向与会的外企高层喊话。然而在央视的报道当中，却淡化了李强发表主旨演讲仪式，更强调与会嘉宾。要不是俄罗斯媒体的报道还有现场流出的一些片段，大家几乎都要忘记李强的存在。相较之下，中国第一夫人彭丽媛则是高调的亮相湖南长沙。综合媒体报道，彭丽媛20号到湖南长沙调研，视察肺结核的防治工作。时隔4天，中国国家卫生健康委员会罕见地发布了影音跟图文的报道。新闻稿指出，彭丽媛一行人先来到雨花区健康教育馆，随后在洞井街区社区健康服务中心探望跟慰问基层的医务工作者，并且了解基层结核病诊治服务管理工作，与前来进行健康咨询的结核病康复患者、等候接种疫苗的儿童跟家长亲切的交流，了解结核病预防、治疗跟复健等有关的状况。今年1月24号，新华社也曾经报道，彭丽媛在当天下午单独会见乌兹别克总统夫人米尔季约耶娃。而从过往公开消息来看，中国历任国家主席夫人单独会见外宾是十分的罕见。而彭丽媛过去几年来已经多次的参与中国的外事工作，显见其在中共政坛当中的地位跟重要性增加。这一次值得注意的是，由于习近平在3月18到21号在湖南视察，外界推估彭丽媛应该是随同习近平一起到长沙，但是报道当中并未出现习近平的镜头。以往彭丽媛出现在官方媒体多半是外事活动，这一次以第一夫人的角色出现，引发外界的关切。有关于中南海的权力布局是不是悄悄的在发生变化呢？特别是去年11月，彭丽媛还出席了中国前总理李克强的丧礼，走在习近平之后，众人之前。相较于之前在前总理李鹏跟中共第3代领导人江泽民的告别仪式上，彭丽媛皆未随同习近平前往吊唁，让人揣测彭丽媛可能借此释出讯息，可能在习近平的协助下成为第25名政治局委员。以巴冲突爆发之后，也门胡塞武装不断的袭击驶经红海跟以色列有关的船只。虽然胡塞武装曾经声称不会攻击中国的船只，但是美国中央司令部表示，23号一艘中国拥有以及运营的运油轮遭到胡塞武装发射的反舰导弹击中。中国外交部并未对此表态，但是环球时报前总编辑胡锡进却发声为胡塞武装来洗地，引发网民的热议。综合媒体报道，美国中央司令部24号在社交媒体平台 X 发表声明表示，当地时间23号凌晨，伊朗支持的胡塞武装向由中国拥有经营的黄埔号邮轮附近首先发射了4枚的反舰弹道导弹。下午4点25分，胡塞武装又发射了第5枚弹道导弹，击中了黄埔号，导致运油轮受损起火。船上的火势在半小时之后扑灭，黄埔号无人受伤。美国军方声明表示，黄埔号邮轮发出了遇险信号，但是并没有请求援助。同一天，美国海军在晚上6点50分到9点50分，在红海南部截击了6架的胡塞无人机，击落了其中的5架坠入红海，剩下的1架飞回到也门胡塞武装的控制区。美军表示，这些无人机对该地区的美国联军跟商船构成迫在眉睫的威胁，采取这些行动是为了要保护航行自由，并且让国际的水域更加安全。对此，中国外交部并未出面表态。
外交部最近一次针对红海局势的发言是在22号举办的例行记者会上，对于中国跟也门胡塞武装就传播畅行红海达成的协议的问题，并未直接的回应，而是既要求有关各方共同维护红海水域航道安全，又要尊重红海沿岸国家的主权跟领土完整。尽管中国官方保持沉默，但是官媒《环球时报》前总编辑胡锡进发声为胡塞武装袭击中国商船来辩护。胡锡进24号在微博发文表示，也门胡塞武装23号用导弹袭击了中国人运营的黄埔号邮轮，不排除是胡塞武装打错了。胡锡进强调，中国不可能采取像美英那样对胡塞武装的态度，相关的政策一定会与对加沙问题的整体态度来相协调，考虑到大多数阿拉伯国家的感受。而且胡塞武装就在几天之前刚刚重申，他们是不会袭击经过红海跟亚丁湾的中国跟俄罗斯船只。就在此前的3月21号，彭博社援引几位知情人士的消息指出，以也门为基地的胡塞武装组织已经跟中国跟俄罗斯达成交易，许诺不会袭击他们的船只作为交换，而中国应该要跟俄罗斯需要在联合国安理会等机构来为胡塞武装提供政治的支持。自从去年11月中旬以来，胡塞武装在红海南部跟亚丁湾发动了超过30次的袭击，多艘商船跟军舰遭到袭击，迫使世界上许多航运公司避开红海，绕道好望角来航行。在外国企业逃离中国，外国对华直接投资下跌之际，中国商务部副部长郭婷婷25号表示，将全面保障外资企业获得到与中国企业的同等待遇。美国之音报道，郭婷婷在北京举行的2024中国发展高层论坛演讲当中表示，中国将进一步的扩大高水准对外开放，以开放促发展创造更多的市场机遇。郭婷婷还承诺，将会全面的保障外资企业国民待遇，让更多的外资安心放心的投资中国。不过，郭婷婷并没有说明关于所称的国民待遇的具体细节。一般来说，国民待遇是指一个国家在民事权利方面给予在其国境内的外国公民跟企业与其国内公民企业同等待遇，是最惠国待遇原则的重要补充。郭婷婷并表示，中国坚定维护以世贸组织 WTO 为核心的多边贸易体制，不断扩大面向全球的高标准自贸区网络。中国工业和资讯化部部长金壮龙25号也在论坛当中表示，中国将加快现代化产业体系，全面取消制造业领域外资准入限制，深化跟各国企业的深度合作。多年来，西方公司一直在抱怨中国的不平等市场准入。另外，西方政府对中国的经济胁迫也表示担忧。去年7月，中国推出的新修订的内容更广泛的反间谍法，对企业家的出境禁令，以及对咨询跟尽职调查公司的突击搜查，进一步的抑制了外国资金的流入。去年入境外国直接投资下降了 8%， 今年前2个月，外国直接投资流入中国大约有2151亿元人民币，同比下降了将近 20%。地缘政治紧张局势，特别是在美中在一系列问题上的紧张局势，包括美国担心美国芯片跟人工智能技术可能会被用来增强中国的军事能力，也打压了投资者的情绪。作为回应，中国加大力度来解决外国投资者的担忧，承诺保护外国公司的权利，并且承诺进一步的扩大市场准入。承诺全面保障外资国民待遇，只是中国这些新举措的一部分。尽管中国官方不断的信心喊话，表示保障外资营商环境，但是对于大多数在华经营的西方企业来说，企业在华经营所面临到的各类风险大幅上升。中国欧盟商会3月20号的一份报告说，中国营商环境难以预测，迫使在华企业过分关注风险管理，于是一些企业选择撤离中国。去年，美国资产管理巨头先锋领航集团跟绩效咨询公司盖洛普决定要撤离中国。聚焦科技咨询的佛雷斯特市场咨询，美国格里集团大幅的裁员。对于中国依赖程度较高的制造业领域，也正在将部分的生产线转移到印度跟越南等地。
彭博社报道，中国官员正在使用一项新策略来帮助塑造有关国家经济放缓的积极叙述，那就是尽早披露令人鼓舞的经济消息来提振市场。最新的例子是21号，财政部副部长廖明在北京举行的新闻发布会上，强调了预算数据当中的亮点，而他的评论比官方声明快了1个小时。廖敏强调，近5年来1月跟2月预算支出执行最快的情况，认为这将对促进经济复苏产生正面的影响，同时也淡化了可能引起投资者关注的不太乐观的数字，并且解释说收入的下降是由基数效应扭曲的。事实上，早在1月份，中国总理李强就在纽约举行的一次重要论坛上，提前确认中国已经实现2023年的成长目标，从而拉开这个趋势。他的透露是在官方数据到期前1天公布的，这也让中国第2号领导人得以宣扬，北京有能力在不采取重大刺激措施的情况下来实现这个目标。当月晚些时候，央行总裁潘功胜采取了罕见的举措，在利率调整生效前12天，亲自宣布下调银行存款准备金率，此举引发了中国股市跟债券的反弹。3月份，商务部部长王文涛在数据公布前1天的吹风会上，高调地公布了出口数据的意外飙升。报道指出，官员应对模式的改变表明了，在房地产危机跟内需疲软拖累国内情绪之际，官员们正在加强提振对中国经济的信心。外国投资者表示，他们对北京改善营商环境的说法开始感到了承诺疲劳。对此，龙州经讯中国研究副总监贝多尔认为，这显示出经济官员感受到了一定程度的政治压力。他补充说，这些奇怪的揭露有一个共同的信息，要么事情比预期好，要么官员正在采取措施让情况变得更好。报道指出，新策略是在高层领导人在12月的会议上呼吁强化对经济的乐观看法之后制定的。去年中国的疫情后复苏令人失望，部分原因是地缘政治紧张局势以及多年来新冠的疫情限制跟政策波动削弱了投资者的信心。为了响应围绕经济创造积极新闻叙事的呼吁，中国人民银行副行长宣昌能21号重申了他的上司3月稍早之前的承诺，也就是仍有降低准备金率的空间。他的言论刺激了中国股市的短暂上涨。不过，重量联行大中华区首席经济学家庞明表示，总体而言，早期披露的资讯对市场的影响不大，因为投资者需要时间来评估这些讯号。他说，官员们正在强调要点，但是投资者需要时间跟耐心来验证这些资讯的重要性。中国政府机构先前曾经被指控试图要掩盖负面的数据，包括暂时停止发布一些指标，并且改变其计算方式，包括了2022年工业利润月度数据下滑，国家统计局暂停公布数月，6月青年失业率创下历史新高之后，官员暂停发布该数据数月，然后又以不包括学生的乐观数字重新公布。报道认为，如此突然的举动只会加剧投资者对于执政的共产党日益不透明的政策制定的担忧。由于政策制定者设定了今年大约 5% 成长的雄心勃勃的目标，官员需要稳定对经济的信心。2023年，中国新增外国直接投资跌到了30年以来的最低水平，而今年稍早的市场崩盘凸显出了政府面对到的挑战。让人惊讶的早期数据发布不太可能取代有意义的政策转变，但是法国农业信贷银行首席中国经济学家支小加表示，这一类的声明是积极的一步，因为他们标志着政府加强沟通来引导市场的预期。自由亚洲电台引述法新社报道，菲律宾国家安全顾问阿诺证实，中国海警23号使用水炮来袭击菲律宾的船只，来阻挡菲律宾向在南海主权争议水域的阿云金礁，中国称仁爱礁提供补给的过程当中，导致3名菲律宾海军士兵受伤。阿诺表示，受损船只在船员设法重新启动发动机之后，已经返回到巴拉望省。菲律宾表示将继续向仁爱礁的驻军提供补给，但是他没有透露事件当中海军士兵的受伤程度。仅仅只有表示，这些水兵在菲律宾海岸警卫队的护航船上接受了治疗。
菲律宾警方23号公布相关的视频显示，标有中国海警字样的船只使用水炮反复的冲击跟它并排航行的菲律宾补给船尤纳扎5月4号。菲律宾就此谴责中方实施不负责任跟挑衅行为之后，中国海警发言人甘宇表示，就在上一轮补给18天之后，菲律宾违背了移走搁浅船只的承诺。据了解，菲律宾登陆舰马德雷山号自1999年便搁浅在仁爱礁至今，但是甘宇没有说明菲律宾什么部门或者是在什么时候曾经承诺会移除这一艘搁浅军舰。菲律宾国防部、外交部跟军方领导人曾经多次的表示，没有向中方做出过类似的承诺。而菲律宾的尤纳扎5月4号船曾经在3月5号在同一个海域遭到中国海警水炮袭击受损，当时造成了4名菲律宾船员受伤。中国海警以及海上民兵船只阻挠菲律宾补给的事件，迅速的引发国际舆论的反弹。美国国务院发言人米勒23号在一份声明当中强调，美国与其盟友菲律宾站在一起，谴责中华人民共和国23号对菲律宾在南海的合法海上行动所采取的危险行动。美国国务院的声明表示，中国的行为破坏地区稳定，明显无视国际法。美国呼吁中华人民共和国应该要遵守国际法庭在2016年做出的最终裁决，停止其危险跟破坏稳定的行为。声明重申，任何在南海对菲律宾军队、船只或者是飞机的武装袭击，都包括在美菲共同防御条约第4条的适用范围。欧盟则对此深感关切。发言人在声明当中说道，中国海警船跟海上民兵多次对执行补给任务的菲律宾船只进行危险的演习、拦截跟水炮，构成了对菲律宾船只的危险挑衅。这些行为将人的生命置于危险之中，破坏地区稳定跟国际准则，并且威胁该地区与其他地区的安全。欧盟呼吁各方保持克制，充分尊重有关国际规则，确保和平解决分歧，缓和地区紧张局势。联合国宪章、联合国海洋法公约跟2016年仲裁裁决以及其他有关海上人命安全的国际规则跟规定应该要得到尊重。这当中包括了禁止使用武力或者是胁迫以及航行自由。而中国的海岸警卫队则表示，他们的行动是对企图强行进入中国水域的外国船只的合法管制、拦截跟驱逐。中国海警表示，23号已经对南海争议海域的菲律宾船只采取措施，而菲律宾则谴责这些举措，包括了使用高压水枪，称其为不负责任跟不负责任的做法跟挑衅。24号当天，中国官方新华社以答记者问的方式发布中国国防部新闻发言人吴谦的最新警告。吴谦说，如果菲方一再的挑战中方底线，中方将继续采取坚决果断的措施，坚定维护自身的领土主权跟海洋的权益。根据法新社报道，3月5号，在中国海岸警卫队对同一艘菲律宾船只的另外一次水炮袭击当中，4名船员被玻璃碎片击伤。中国对几乎整个南海伸索主权的行动，长期被国际社会所拒绝。而与中方在南海不同海域跟岛礁存在主权争议的国家跟地区，涉及到马来西亚、越南、汶莱、台湾跟菲律宾等等。海牙常设仲裁法院在2016年作出裁决，北京方面针对南海的广泛主张毫无根据。但是中方不仅不接受相关的裁决，反而因为在南海人造岛礁部署导弹跟修建军用战机跑道等等，而引发了地区局势的紧张。谢谢您收看民进新闻台，敬请您点赞、分享、订阅、推荐给您的亲友，恳请您点击节目内容简介里的 PayPal 链接支持我们。